小莫开始抓周啦！小汽车、算盘、文昌塔，抓这个，抓这个！哎呦，儿子，你怎么能亲小林冉呢？亲了女孩子可要负责任的哦。这孩子什么都不抓，就抓我们家小林冉，这是要讨媳妇呢。儿子，你这是给小林冉在下聘礼呢。看来咱们两家真是要做亲家了。好呀，那咱们就给他订个娃娃亲。今天是我和小莫哥哥举行婚礼的日子，这门亲事是8年钟前的心愿，但这么多年没见了，也不知道小莫哥哥还认不认这门娃娃亲。너무나 사랑을 해도 눈물 난다는 게 그런 말이 이해가 되지 않아. 冉冉，小莫发生意外，要紧急转到国外治理，这婚怕是结不成。不管怎样，你都是我封家唯一的儿媳。您出国3年，虽说眼睛没能治愈，但是您带领封氏集团跻身全球10强，并登顶福布斯排行榜 Top 1，堪比商业奇才，堪称……行了，说正事。封少，是这样，您出国3年，少夫人也等了您3年。老夫人的意思是，要不给少夫人先补办个婚礼。我从来没同意过这门婚事，也绝对不接受包办婚姻。这次回来，就是要跟他离婚的。离婚？封总，要不您先见见少夫人，万一你喜欢呢？不必，我不可能喜欢你。是，我这就去办。封总，咖啡。放桌上，出去。好的。李先生，已经按照您的要求试过酒，这酒的味道确实有点奇怪。这香啊！怎么能这么说呢，小美人？明明是你自己勾引、主动的送报的。放开我！我已经有老公了。老公，我可是听你们酒店的人说了，你老公结婚当天就去了国外，你守寡了3年。那肌肤型成长，男人是什么滋味吗？药效应该已经发作了。疯子，过了今晚，我就是你的女人。
it all. Hands all over my mind and body and body. 不行，我有老公了。什么？让我做你老公？好，我会对你负责，我会离婚，然后娶你。 다시 나를 스쳐 지나더라도 你信不信我爸成？ 그댈 위해 내가 여기 있을게. 我竟然婚内出轨了！有人吗？他难道看不见？长这么帅，竟然是个盲人，真是可惜。林冉，你清醒点，你现在可是婚内出轨，不能被男色迷惑，一错再错。 冯总，陈秘书如何处理？把他赶出帝都。是。冯总，床上有血迹。他是第一次。冯总，酒店房间内有一根公司旗下员工专用品，可能跟昨晚的人有关系。务必找到那个女人，我答应过她，一定会对她负责，就一定会娶她。还有，立刻通知我那个苏有文的妻子离婚，条件认大体。是。果然，他不认这个娃娃亲，一回国就要离婚。也好，昨晚是我对不起他。冯总，夫人那边来信了，她说他狮子大开口了。不是，夫人说不需要您的补偿，甚至她还可以补偿你。什么？补偿我？冯总，老夫人的电话。妈，小莫，妈跟你说啊，冉冉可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姑娘，不离不弃等了你3年，你这次回国一定要好好补偿她，无论她想要房子、车子，还是你这个人。哼，刚说不要赔偿，转头就通过我妈来索要。妈，我已经被包办婚姻3年了，这次不会继续拖欠。我这次回来就是因为她离婚。我已经有承诺过要负责的女人，过段时间带西儿媳回来见你。林冉，你怎么才来呀？你知道吗？今天大老板要来公司呢。听说昨晚陈秘书给大老板封总下药了，想爬床，被大老板封总下令逐出帝都。啊，这么好？当然，那可是传说中的风阎王。听说他早已经结婚了，最讨厌心术不正的人了，千万别对他抱有任何非分之想，否则后果很严重。风总来了，快站好！风总好。不是吧？我的出轨对象竟然是我老板，千万不能让他知道，昨晚的人是我。风总，应您的要求，酒店的所有女员工都在这儿了。
这支笔是谁的？这不是我的笔吗？自己站出来，否则会像陈秘书一样消失在帝都。大家不必担心，封总找这支笔的主人，只是为了给他一个交代。只是想让我交代在这儿。没人承认是吧？那就每人说一句轻点儿，我怕疼。你轻点，我怕疼。天啊，他竟然还记得，千万不能让他听出来是我。好，开始吧。说吧。轻点儿，你给轻我怕疼。不是，轻点，我怕疼。不是，轻点儿，我怕疼。也不是。轻点，我怕疼。该你了。轻点，我怕疼。等等，你再说一遍。封总，我可是有老公的，你这话可太暧昧了，我老公知道该生气了。这位女士，你可要想清楚，是你的老公生气了，后果严重，还是你的老板生气了，后果更严重？小林，你要是不想跟陈秘书有同样的下场，就赶紧说吧。说不说都是死路一条，万一他听不出来呢？死马当活马医吧。轻点，我怕疼。你什么学校毕业？京港大学酒店管理专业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做我的贴身秘书。贴身秘书？林助理，能不能问一下，为什么封总让我做他的贴身秘书？可能是因为你已婚，很爱你的老公，不会像以前那些秘书对他都歪心思。看来他没有认出我。但是我没有做过秘书的工作，请问一下，秘书都需要做什么工作呢？当然是做封总的眼睛。儿子，你出国治疗这3年，冉冉对你不离不弃，你不能和他离婚。妈，我就没同意过这门亲事。果然儿子大了不肯听话了。你当初创立封氏还是我用苏氏集团给你注资的，你现在翅膀长硬了，就是想和我对着干。不是想跟您对着干，而是我已经与别的女人。你竟然婚内出轨！这种插足别人婚姻的肯定不是什么好女人。小莫啊，冉冉是个好姑娘，她父母去世后，妈想帮她，可她坚持要靠自己。名牌大学毕业，却踏踏实实的从基层做起，在酒店做服务员。酒店服务员？对呀，冉冉非常单纯善良，从不贪慕虚荣。是不贪慕虚荣，还是手段高明？你这孩子，冉冉可不是这种女人。妈今天把她也叫来了，你见了她肯定会喜欢的。还有啊，周末封家家宴，你一定要和冉冉一起出席啊！你叫她来怎么不跟我说一下？我不想见。冉冉来了，冉冉，快进来。今天小莫也回来啦，你们夫妻俩见一见。太太啊，小莫，这就是你媳妇儿冉冉。人呢？转头就不见了。小莫，小莫，冉冉别生气啊，到时候封家家宴你也来参加，和小莫见一见，就不会离婚了。妈，我已经答应离婚了，因为我出轨。什么？你也出轨了？也出轨了？您的意思是？他说要带个女人回来，我绝对不会让这个狐狸精进我封家的门儿。原来他是有喜欢的人啊。冉冉，你怎么会出轨呢？你这么单纯善良，等了小莫3年都毫无怨言，妈不相信你会出轨。你是不是遇上什么坏男人被骗了？那不是的，妈，他不坏，也不是骗子，就是眼睛看不见。眼睛看不见？怎么会这么巧？什么巧？
你告诉妈，对方叫什么名字？他叫……哎，冯总，雷秘书，明天早上8点前将酒店所有重要资料整理好，拿到我办公室。好的。对不起妈，我有点急事要处理，改天再来看你啊。冯总，你要的文件。雷秘书，你身上的味道怎么这么熟悉？冯总，我身上就是最普通的洗液的味道，很大众的。雷秘书，你是来做我的眼睛的，但你的眼神好像不太好。抱歉，冯总，我这就把文件收拾好。一会儿得想个借口让冯总换个白衬衫。天哪，这是我一个已婚妇女该看的吗？谁？眼睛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Bitty Boppy Betty, better known as Billy, he's the up and coming low. Yeah. 就是雷秘书。冯总，你听我狡辩，我不是故意偷看你的，我对你没有任何分辨之想，你在我心里都不是个男人。不是男人。我的意思是，你在我心里是最尊贵的领导，只可惜了，不可远观。只可亵玩。啊不，我的意思是，只可远观，万万不敢亵玩。这感觉怎么这么熟悉？这是我老公给我的听信了，冯总怎么可能见过？冯总，我发誓，我对你没有任何非分之想，我心里只有我老公。出去。王总，您跟林秘书这是？你说我不像男人？谁说的？您的男性荷尔蒙都快溢出来了，我就在这吃不出来。哦，对了，冯总，您让我查的那天晚上那个人有线索。小时候明明是你勾引我的呀！住手！放开点！这不是小林吗？怎么想偷拍申报？放开！少自作多情！还有，你以后少对我们酒店的姑娘动手动脚的。你在我这装谁啊？那天晚上从我这跑，不还是见别的野男人的房间？你看到了？我看见你和一个野男人抱着进了房间。你说你这么放荡，跟我装什么呀？林冉竟然跟野男人上床，那这是一个意外，而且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这不是看你欲求不满，想让你尝尝来。开！我告诉你，别给脸不要脸！你知不知道有多少女人想爬上我的床？既然是这样，你又何必强迫别的女孩子？想来硬了是吧？我告诉你，今天老子没法尽兴，谁都别想走！给我放开！这是在酒店，你要是敢乱来，我可以让保安把你给抓走。抓我？你知不知道这家酒店最大的合作方就是我？就算你们封总来了，也得给我3分面子。你这个贱人的刀，我冻死你！
你是？风总，我说你他不会认出风总就是那晚的男人吧？你是酒店的经理吧？你来的正好，这个女人敢踢我，必须给我好好教训她。幸好没认出来。你在教我做事？我可是你们酒店最大的好总裁，今天这件事儿必须给我个交代。最大合作，林阳，立刻解除集团跟他的所有合作，永久拉入黑名单。好的，冯总。风总，都是因为我。你一个瞎子，装什么蒜？找打！你也来这招？带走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谢谢风总。对不起，都是因为我让公司损失了一个客户。风总，谢谢你救了人家。救你们的人是林秘书，你做的很好，不必自责。以后在保护别人的同时，要学会先保护好自己。原来风阎王也不是那么不近人情。林冉，原来你救我是故意给风总看的。哼，我说你怎么会那么好心？老板，我怎么感觉你对林秘书有点特别呀？什么特别？你以前对女人啊都跟个冰山似的，除了那晚那个女人，还没见过你对哪个女人这样。是不是一回国开窍了？我看你是一回国就想离职了吧？老板，我错了。老夫人，儿子，今晚家宴是早就定好的，你必须和冉冉一起参加。我说过，必须离婚。我不管，别的女人休想进我风家的门儿。好，既然这样，今晚家宴，我会对所有人正式宣布离婚。今晚新诺酒店家宴，我会正式宣布离婚，离婚协议让人寄给你。好，林秘书，方总。让律师帮我拟一份离婚协议。啊，风总，您要离婚？奇怪，这么巧的吗？怎么，你有意见？哦，没有，您放心，我让律师起草一份离婚协议。我是因为已婚才当上的秘书，不能让他发现我也要离婚。可是这也太巧了吧！臭小子，你今晚不准赖来。妈，他已经同意离婚了，也知道我今晚会当众宣布离婚的消息。没想到我和我那素未谋面的丈夫第一次见面，就要被当众宣布离婚。就算是当众被离婚，也不能被狼狈的扫地出门。我要风风光光、堂堂正正的离开。结婚3年，这是我第一次见我的丈夫。李冉，他怎么来酒了？这人是谁呀？长得这么漂亮！今晚的女宾里，我感觉她是我见过最漂亮的呢。你好，麻烦问一下，芙蓉宴会去哪？这个直走，然后拐一下。对不起。他已经迟到很久了，他这是后悔了，不想离婚了。是不是路上有什么事情耽搁了？打个电话问问。喂，我是风墨呀，这个不好弄，不如我们找个房间，你脱了衣服，我帮你呀。他不会来了，他正在跟别的男人开房。什么？开房？妈，我这辈子都不可能喜欢上这种。
冉冉是个有分寸的孩子，应该不会干这种事情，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呀？妈，我亲耳听到的，还能有什么误会？这个婚我离定了。小莫啊，小莫，不用了，冉冉，真是对不起，我刚才一不小心。没事的，你先忙吧。笑脸贴纸，我记得风总要找到的那支笔上也有这个笑脸贴纸，难道林冉和风总要找人？哎，老板，这不是林秘书吗？这想不到她打扮还挺漂亮的。风总，林秘书，你怎么在这里？那个，我有点私事。这声音怎么有点像冉冉？老夫人，我刚才看你啊，王夫人一直在找你，说你这礼服很好看，问你在哪儿订的呢？是吗？那我跟他说说去。老板，你怎么也会在这里？私事。真是巧啊！千万别撞见我老公，被风总发现我要离婚的事。对了，风总，我私事已经办完了，就先走了。既然私事办完了，那正好，跟我回去加班。加班？咦，这不是和风总一夜情那个女人留下来的笑脸贴纸吗？一夜情的女人，我竟然跟这样的男人一夜情过，而他竟然也要离婚了。盯着我在想什么？他不是看不见吗？怎么好像侧面都长了眼睛？我在想，这么晚了还能跟风总一起加班，真是我的荣幸。说实话，我刚刚其实一直在想，风总和夫人不是一直伉俪情深吗？怎么突然要离婚？伉俪情深，连面都没见过的娃娃亲，怎么可能伉俪情深？很惊讶吗？这个年代还有因为娃娃亲被迫结婚的。没想到风总竟然也是娃娃亲，真是同病相怜。其实我觉得不应该因为父母之间的约定就葬送了一辈子的幸福。婚姻和爱情应该是自由的，只有跟爱的人结婚才能幸福。那林秘书，你觉得什么样的婚姻才会幸福？婚姻应该是和一个可以相互依靠、互相陪伴、懂得彼此的人。婚姻又不是赌博，一定要有耐心。只要等到那个对的人，哪怕过程曲折一点也没有关系。你说的没错，只要能够遇到对的那个人，哪怕曲折一点都没关系。林秘书，风总，幸好你没事。看来你还是没有学会先保护好自己。副总，对不起，忘了提醒您，这个门出了故障，工人正在赶来维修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坐下，我帮你上药。风总不用了，我自己来就行。我只是眼睛看不见，正常人能做的我都可以。帮我拿一下。没想到风总自尊心这么强。是啊，一个天之骄子突然眼睛失明，那段日子肯定很难熬吧，但是却不允许自己暴露出脆弱的一面。风总，对不起，我不该说这些的。没关系，虽然眼前只有一片黑暗，但其他感官却更加敏锐了，也更能让我静下心来。风总，其实你刚才说的不对，正常人能做到的，你当然可以做到，但你能做到的，其他人可不一定做得到。林秘书什么时候学会油嘴滑舌了？风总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好了，先上药。나의 두 눈을 감으면 떠오르는 그 눈동자
没有吧？这办公室可能太热了。别动。来，哎呦，轻点，我怕疼。轻点，我怕疼。你就是那晚那个女。我，副总，你的电话。老板，我找到西诺酒店那天晚上的女人了，她就是咱们酒店的服务员。服务员？难道是我身边的人？您身边？啊，不是，她现在就在我身边。在你身边？看来是我想多了，不是李秘书。你们在哪里？立刻安排我们见面。是。这边请。你先去停车吧。好。6月20号晚上，希诺酒店的女人是你？是我。你拿什么证明？我习惯在自己经常用的东西上贴上我亲手制作的贴纸。既然如此，当初我用这支钢笔找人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站出来承认？风总，我当时听说你的秘书为了爬上你的床被开除了，我不想失去这份工作。再说，我当时是因为醉酒才和风总啊，我在风总这儿什么都不想要，所以没有敢承认。但是林秘书发现了这个贴纸。你不用害怕，我说我会对你负责，就一定不会是你。什么？风总竟然答应了对林冉负责？既然如此，风总要负责的人就只能是我。风总，那晚可是人家的第一次。来，林秘书。风总怎么和楚云在一起啊？他们在聊什么呢？风总呢有一些要紧的事要处理，你先别进去了啊。哎呀，他们到底在聊什么呀？这是风总的私事，保密，以后你就知道。啊。风总，那晚只是个意外，我说过会对你负责，就一定保证你下半辈子荣华富贵。说吧，你想要什么？风总，既然我已经是你的人了，那我想要个名分，我只想要一直留在你身边。我会对外宣布你的身份，安排人接你搬进丰源。哼，林冉，你当上风总秘书有什么了不起？我才是未来的风总夫人，以后你只能被我踩在脚下。温夫人好。风总一个人住这么大的地方啊？是啊，这是风总的个人住处。老夫人呢住在老宅那边，一般不会回来。这破天的富贵终于轮到我了，林冉，有我在，你这辈子也别想住进来。小姐，您可真是幸运，您是风总第一个带来风源的人，就连风总的夫人都没有这待遇。真的吗？原来就连风夫人都比不上我待遇，哼！只要我把风总勾上床，等风总和那个黄脸婆原配离婚以后，就是唯一的风夫人。听说风总要和原配夫人离婚，娶新夫人，并且听说新夫人已经搬进凤宅了。怎么会要离婚？不是说风总为原配夫人拒绝一切爬床奴呢？那都是谣传。我听说风总和原配夫人是包办婚姻，根本没有感情，跟新夫人才是真爱。原来风总离婚是因为有爱。为什么会有点失落呢？我和他本来也只是意外发生过一夜情而已，而且我也算是婚内出轨，没理由责怪别人。林冉，清醒点，你们只是秘书和老板的关系。风总，您的咖啡。林秘书，你的伤好些了吗？好多了，没事儿。昨晚你的家人看到应该很担心吧？我父母去得早，我哪有什么家人？
你不是已经结婚有老公了吗？啊，老公应该叫爱人才对，对，爱人。爱人是？林秘书说过，结婚要跟爱的人一起。你跟你老公的感情应该很好吧？好到像你一样马上就要离婚了，但我肯定不能说呀。好啊，我跟我老公的感情可好了呢。哦，没事。林秘书，冯总啊，你说你已经找到那个女人了，怎么反而还是不开心？你是不是太闲了？要不去基层锻炼锻炼？哎，我的意思是，我想问问你跟夫人离婚的事打算怎么处理呢？他拖着不离婚，无非就是想要钱，给他3个亿，直接把离婚协议寄给他，让他签字。是。哦，对了，冯总，你今天晚上有个很重要的活动，需要带着夫人一起出席，他们都会带着夫人和女朋友，你说你要不要带着新的夫人一起参加呢？冯总，我们今天要不要去接新夫人啊？不用，就在这儿等。林秘书，上车。冯总，原来你是想跟林秘书一起去啊？来，喝！冯总，你可算来了。听说你要离婚，已经把新嫂子带进豪宅。今天这饭局肯定是带着新嫂子一块来的，快让大家看一看了。坐吧。这位难道就是新嫂子？冯总眼光不错呀。不，我不是。你不是新嫂子，总不能是封总的原配吧？不，都不是。我是封总的秘书。秘书？怎么可能？这次饭局可是约定带爱人一起参加的。吕子豪，话这么多，活腻了。哎，对，是我冒昧了。哎，秘书小姐别介意，初次见面，给兄弟个面子，干了这杯，大家以后都是朋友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也不舒服。第一次见封总给人挡酒，看来林秘书在封总心里不简单呢。哎，你这话说的，有句话说得好呀，叫有事秘书干，没事干秘书。林秘书这脸蛋身材真是一流，都说风骨近女色，没想到发这个话。对我的人放尊重点。抱歉。对不起，我的错。抱歉，林秘书，刚才说错话了，自罚1杯。封总回国之后，风生水起，商场上他吃肉就只能喝点汤。没想到情场也这么得意。你懂什么？他是个瞎子又看不见。我以为这种女人就是图钱嘛，还给你多少智商位置？今天给我仔细仔细。赶紧的，给我放干净点。哎呦，还挺带劲儿的啊！彭总，你这秘书这么漂亮，只能摸又不能看。今天晚上不如陪我玩玩啊！看来我之前对你还是太熟了。从今往后，你连汤都没得喝，等着破产吧。不是彭总，您别生气啊，有话好好说。她一个女人而已，您不至于。你也不过是一个人渣而已。给你1小时，滚出地图！滚！快来帮忙！哎，慢点。
真是麻烦林秘书了，我去给封总弄点醒酒汤。这个味道，那晚是你。封总，醒酒汤好了。林秘书，那个人我已经送到了，天色也不早了，我就先走了。不能再等了，不如就趁着今晚他醉酒，生米煮成熟饭。我只有怀上封家的孩子，才能坐稳封夫人的位置。王八，你先去休息吧，这儿有我。是。I know I've got that swing that makes the boys all stay. I know the way that 你这个味道怎么跟那天不一样？封总，我换了茉莉味的香水，你不喜欢吗？没有人告诉你，我最讨厌茉莉花。封总，你对林冉这么主动，却要推开。好啊，林冉，我要让你明白，谁才是真正的封夫人。啊，经理，这新夫人到底是谁呀？哎，来了来了。楚云。楚云就是新夫人啊！总裁夫人好，早就看出来夫人气质不一般，身份果然贵重。你们不必客气，我这人啊，一向不喜欢高调。之前在基层工作，也是为了怕大家有压力，所以才不向大家推动的。夫人就是低调大度，还这么体贴员工。只是封总他一直怕我辛苦，不忍心让我继续受苦，一直想要给我名分，这才告诉大家。原来封总喜欢的女人是楚云。冉冉，你知道我是未来总裁夫人，怎么不高兴吗？怎么会？我很开心。夫人是来看封总的吧？封总办公室在这边。林冉，你作为封总秘书，快带夫人去办公室，好好伺候着。是，夫人这边是。封总。你怎么了？封总，我最近听说你工作特别辛苦，所以特意给你煲了汤，补补身体。来，我扶你。不用，我更习惯林秘书。喂，封总，你快尝尝这汤，合不合你的口味？不用了，我不喜欢喝汤，更喜欢林秘书泡的隐身茶。啊，那我去给封总跟夫人泡茶。林冉，没想到封墨对你处处特别，对我却那么冷淡。我的限量版高定鞋都给弄脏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是不小心的，给你擦干净。不用了，一双鞋而已，再买一双就是。一双鞋而已，林秘书，你也不必太过自责了。谢谢夫人。对了，林秘书，我听说你已经有家室了是吗？你和你老公是不是特别恩爱？有没有什么秘诀要分享呀？毕竟我现在跟封总在一起，你知道的。我想我和封总像你和你老公一样恩爱，让第三者想插都插不进。我和我老公面对见面，哪有什么秘诀？没什么秘诀，互相喜欢，互相尊重，自然会幸福的。我好羡慕你和你老公的感情啊，封总，你说对不对？封总，我先去找了。小莫，你赶紧把那个狐狸精给我打发走，想办法去给冉冉道歉。他又去找人告状了。不关冉冉的事。妈跟你说啊，过2天有个重要的拍卖会，那个代表爱情的永恒之星传世钻石会公开拍卖，你去把它拍下来，求得冉冉原谅。这就是他要钱的招数。妈，
婚姻应该是自由选择的，爱情更应该是发自内心的，代表爱情的永恒之心，不应该成为包办婚姻的工具。好，你不拍，我替你拍下来。你去道歉挽回冉冉。不用了，那颗永恒之心我会拍下来，但是我绝对不会送你。离婚协议，终于能离婚了，还不知道你那素面谋面的老公叫什么。喂，喂，妈。冉冉啊，过2天有个拍卖会，妈去不了现场，你能帮妈去举牌竞价吗？举牌竞价？可是我没有这个经验，担心万一出错的话。放心，妈会远程跟你电话，你听妈指挥，不会错的。妈给你个惊喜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那谢谢妈。妈，您放心，就算离了婚，你也永远是我的妈妈。有你这句话呀，妈就知足了。不过你放心，妈不会让你们离婚的。好，那妈，您把地址发我。好。封总，幸会幸会，想必您身边这位就是传闻中的封氏集团新夫人楚云小姐吧？果然美得让人眼前一亮，简直艳压全场啊！封总和楚小姐郎才女貌，真是太般配了。听说今天会公开拍卖代表爱情的永恒之心，封总带楚小姐前来，一定是为了拿下她吧？是那个价值上亿的传世钻石永恒之心。原来封总竟然给我准备了这么大的惊喜。拍卖会开始，失败。各位来宾，拍卖会现在正式开始。有请我们今天的第一件拍品。这幅画作可是施耐德先生的绝版真迹，现在开始竞价，起拍价3000万、3500万、3800万、3900万、5000万。封总果然出手阔绰，真是甘拜下风啊！还有没有出价？5000万第一次，5000万第二次，5000万第三，我出1个亿。1个亿？这声音怎么这么耳熟？云闪，她怎么来这？这谁啊？也太漂亮了！这才是真正的惊艳全场啊！这一对比，其他人显得黯然失色了。我代表苏氏集团苏老夫人来竞拍，我出1个亿。又是你，林冉，你怎么总是阴魂不散？不仅抢我风头，还敢出这么高的价跟我争。老板说带楚云参加活动，竟然也是在拍卖会，这么巧？等等，我刚才是在跟我老板竞价吗？不会吧？对不起啊，老板。我也是受人所托，我都已经答应人家，不好临时反悔的。哼，看来我妈这是想故意气我，所以越过我找上我的秘书。李秘书，不必为难。 1个亿第一次，1个亿第二次，1个亿第三次，成交。没想到林秘书竟然这么有心机，他竟然背叛你，直接去巴结苏老夫人。林秘书不是这种人。接下来有请我们今天的重头拍品。 相信各位也已经期待已久了，那就是永恒之心钻石。永恒之心象征着爱情，把它送给心爱之人，便代表着对爱人许下至高无上的承诺。封总今天是冲着永恒之心来的，永恒之心肯定是夫人的了。封总这是要拍下送给楚云，代表对他的爱。冉冉，今天这颗永恒之心你必须拿下，它肯定是你的。 妈，我不能要您这么贵重的礼物。你不用管这些，先帮妈拍下来。那这样，我按照您的需求出价竞拍。好，永恒之心起拍价1个亿，请开始竞拍。1亿3000万。我妈果然要为了那个女人拍下永恒之心。1亿5000万。1亿8000万。1亿9000万。3亿。 4亿。 5亿，6亿，8亿。封总竟然为了我肯出8亿买钻石，林冉，你拿什么跟我争？我竟然跟老板这样争，工作怕是不保了。已经8亿了，
要不就算了吧。不行，冉冉，你必须争到底，千万别退让。11，那个女人到底给我妈灌了什么迷魂汤，竟然让她啃出这么高价？哼，倒是多有手段。林冉这个贱人，永恒之心一定是我的。林阳，你告诉那个臭小子，气得我心脏病犯了。方总，老板，老夫人说她被您气得心脏病犯了。10个亿第1次，10个亿第2次，10个亿第3次，成交。永恒之心由苏氏集团苏老夫人开得，老夫人说她是要替她儿子送给儿媳妇的。原来苏老夫人是要送给我的。林冉，你不过是一个小小的秘书，就算辛辛苦苦的拍得了，还不是要交到我的手里？冯夫人的名字是……不好了，风水成活了！林然，林然，林然，林然！还是没事的。别打我！什么？小莫受伤了？送去医院。是。风总，风总，你终于醒了，你有没有哪不舒服？风总，你是能看见了吗？你能看见我？原来林秘书果然和他们夸的一样，很漂亮。你真的看见我了？医生，医生！恭喜冯总，这次意外因祸得福，您脑部因剧烈撞击，原本压迫视神经的淤血被撞开，视力恢复正常了。谢谢，冯总，太好了，你的视力恢复了。冯总，当然了，你们继续。没想到林特助这么多年来还是同一个发型。冯总，你能看见了？哎呀，很意外，这也太意外了！想不到爱情的力量可真伟大，居然能让人恢复光明啊！我刚才嘴瓢了，我的意思是，老板对员工的关爱很伟大，可以让老板恢复视力。喂，什么？我姑妈要结婚？妈妈，不好意思，你们先聊，我一会儿再来啊。谢谢风总救了我，我知道不应该跟老板抢着竞拍的，但那是周末私人时间，我也是受人所托，没办法拒绝。你果然是被强迫的。强迫？没有没有，我也是自愿的，只是我不知道老板也在那里。抱歉，因为我的家事给你带来了困扰。你的家事？因为我离婚的事情，所以我妈才……风总的母亲啊，不好意思啊，走错了。老板，老板，离婚协议夫人已经签字了。这离婚协议怎么有点眼熟呢？奇怪，我怎么又突然犯恶心？是不是在事故中伤到哪儿了？林阳，你去陪林秘书检查一下。不用，我没事的，应该多休息一下就好。这位女士，您现在不宜走动，否则伤势加重，可能会落下终身残疾。终身残疾啊？风总呢？他怎么样？放心吧，风总不仅没事，还恢复了视力。他能看见了？是啊，听说啊，风总是为了保护夫人才受伤的，没想到因祸得福，真是爱情的力量。夫人？对啊，不就是和你们一起来的那位女士？他们现在可开心了。林冉？什么夫人啊？那
你竟然能让风总不顾危险抛下我去救你！好啊，你不能再待在他身边。还有点像。老夫人，小林，你告诉我，刚才过去那个女孩是不是就是小莫在外面那个狐狸精？老夫人，那个只是封总的秘书，不叫林秘书。老夫人，告诉你个好消息，封总的眼睛啊复明了。真的？小莫，我听林阳说你们看见了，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我能看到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妈，让您担心了。你是我儿子，我担心你不是应该的吗？我现在就去把这个好消息告诉冉冉，让她过来。你们这次终于可以见面了。冉冉长得可漂亮了，你见到她一定会喜欢的。妈，我说过，我这辈子都不会见她。冉冉是个好孩子，你怎么对她这么大偏见？妈拍下《永恒之心》就是为了撮合你们，解除误会。就算你为了拍下《永恒之心》，你也不能越过我去指挥我的秘书。秘书？我什么时候用过秘书啊？我知道您是想气我，但公是公，私是私，您让他代替您去。哎，你别跟我扯这些，听妈的话，把《永恒之心》拿着，去求得冉冉原谅。永恒之心是您拍下的，要随你自己算。哎呀，先不说这些了，你好不容易复明了，明天出院回家，妈要做一些好菜，咱们庆祝一下啊！好，好，那我去准备啊。冉冉，谢谢你帮妈把《永恒之心》拍下来，明天妈做点好菜，你来家里吃饭啊。知道了，爸。对了，妈，9分钟了，就吃饭了。晚点回家吃饭也不迟。我得给冉冉好好打扮打扮，争取今晚一举拿下那臭小子。哎，对了，冉冉，那天在拍卖会上跟你争永恒之心的人，你觉得怎么样啊？妈怎么突然问风总？难道是担心风总比我那个不靠谱老公优秀，怕我喜欢上风总？我都没印象了。糟了，冉冉对我儿子一点印象都没有。小莫，你的魅力也太差了吧！冉冉，那你喜欢什么类型的男人啊？妈这样问我，肯定是担心我喜欢上别人吧。妈这些年对我这么好，不论怎样，我也得让妈高兴。妈，您放心，我呀最讨厌那些资产阶级的人了。我呢就喜欢那些工薪阶层的人。糟了，我儿子一心扑在工作上，公司越做越大，儿媳妇不喜欢怎么办？妈，您放心，就算以后我不是您儿媳妇儿，应该好好孝敬你的。这么好的儿媳妇儿，小莫真是有眼无珠，看来还是要我出手。对了，妈，您还没告诉我，带我来这干嘛呀？等我给冉冉打扮得漂漂亮亮的，我就不信那臭小子不动心。走，跟妈走。就他了。妈，冉冉，试试这件。妈，这太性感了。这件衣服我要，我还以为是谁呢？这不是林冉吗？旁边这个老太婆不会是你妈妈吧？你是谁？我可是你们高攀不起的存在，这里可是高奢店铺，像你们这种乡下来的土包子还是趁早赶紧滚吧。楚云，你说话放尊重一点。你们这种穷酸母女还想让我在这儿跟你们谈尊重？楚小姐，你们来了 ，VIP 试衣间这边请。这件衣服是我们先挑的，要试也该我们先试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可是全球只有一件的限量款，你要是买不起啊，就别浪费大家时间，让楚小姐先试。听到了吗？这里可不分先来后到，谁更有钱就是谁的喽。像你这种一股穷酸味的老太婆，没钱买还有脸试啊？我劝你啊，还是趁早滚出去，别在这丢人现眼。没人稀罕跟你抢。其实我也没有很喜欢你。冉冉，你不用管，一切交给妈。你们这是看不起我这个老婆子，信不信只要我一句话，滚出这里的人是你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可是这里的高级 VIP， 随便一消费可就是100万。像你们这种乡下来的母女，见过100万是什么吗？我这朋友他刚刚抱着个大款，
其实我没有很喜欢电影，您不用这样吧？啊，我给你3分钟，立刻到店里，不然这个店就不用开下去了。我们可是10大奢侈品牌，买不起就买不起，还做梦砸我们饭碗。行了行了，别再演，就算今天店长来了，也得恭恭敬敬的把我请进去，然后让你们滚。冯夫人，老夫人，店长您来了，就是这个老太婆和穷酸女在我们店里冲撞了 VIP 客户，厚颜无耻的东西。这可是我们商城最大的股东，要是得罪了这位，我们店还怎么开下去？还不赶紧给老夫人道歉？道歉就不用了，我没那么小气，直接辞退吧。好嘞，我这就辞退，还不赶紧下去？老夫人，您今天怎么有空来小店？现在这件衣服我们能试了吗？你想试哪件都随便试。妈，您知道你这个商场的股东？妈，就算你这个死老太婆是这个商场的股东又怎么的？我老公可是帝都富可敌国的存在。你要是得罪了我，我不光让你这家店开不下去，我还让你在整个帝都混不下去。在帝都，你老公再有钱，能比我儿子有钱？呀，我看你儿子怕不是哪个拆迁的暴发户吧？哎呦，我忘了，老太婆，你好像是从乡下来的，怕是不知道，在帝都，单单有钱是不够，还要有权有势。我问你有吗？要是没有的话，就赶紧滚，别挡我的路。啊，他不能有点吗？确实我想要时间约不起了。就因为我找人还不在一个人啊。今天这家店我全包了，我倒是想看看你老公是多有头有脸的人，有没有能耐让我滚？死老子，你给我等着！喂，老公，今天在万都商场的都旗店，有人要把我赶出去。你们丰氏名下万都商场的都旗品牌店妈要包店，帮我清理一下苍衣。老公，立刻离开，那里不是你今天该去的地方。可是，楚小姐，我是这家商场的负责人，这家店已经被我们苏老夫人包了，请你马上离开，并且永久进入全球境内所有的万都商场。这一定是搞错了，不是这样。把他带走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这一定是搞错了。林然，你给我等着！带走。有经历。把这家店的衣服全部给我包起来。妈，你先吃点水果。好。哎，冉冉，怎么不穿妈给你买的漂亮衣服？妈，今天就咱俩人，我穿给谁看呀？等哪天合适了，我再穿。也好。我先去个洗手间。好。爸，小莫回来了。哎，妈给你房间熏了香，既然出了院，就洗个澡，去晦气，待会儿再吃饭。好。冉冉，快来坐下。妈给你榨了果汁，妈亲手榨的果汁，你尝尝。哎呀，你看妈，对不起啊，妈给你洒到身上了。没事的，买。哎，冉冉，那个妈给你买的衣服在楼上右手边，你要不去换一身？好。哎，好。怎么又跳闸了？我去看看。这感觉
怎么这么熟悉？你是谁？为什么出现在我家？这声音怎么听着这么耳熟？难道你就是那个素未给我妈灌谋面的迷魂汤的娃娃皮老婆？亲妻子吧？哼，果然是你！能进封家老宅的女人，除了你，没有别人。如果我说的是个意外，你会信吗？不信，因为我妈是故意的，她一直想撮合我们，但包办婚姻是不会幸福的，我也不会喜欢上你。我说过，想要什么离婚条件，你尽管提，不用拐弯抹角，利用我妈来索取。我从来就没有利用过阿姨，不是每个女人都要图你钱的。我会跟你结婚，是因为父母定下的娃娃亲，我没有办法违背。既然不是你情我愿，那不如好聚好散。你的作为可不像是要好聚好散的。我都说了那是意外，你放心，我不会对你死缠烂打。不如周末就去民政局办离婚吧。好啊。冉冉，怎么了？吃坏肚子了？最近动不动就想吐，会不会是……不行，我得去检查一下。没事了吧？今天是有点不舒服，衣服我放着了。今天就先回家了。好。这背影怎么也有些熟悉？小莫，怎么样？见到冉冉没有？你们俩有没有亲密接触？你有没有感觉？这感觉好像有些熟悉。妈，你是不是在熏箱里放什么东西了？专坑你儿子。我能放什么东西呀？你这么说，难道你对冉冉有感觉啦？恭喜你怀孕了，小姑娘，看你这为难的表情，孩子要留还是要打掉？我现在不仅婚内出轨，还怀了他的孩子，要不要告诉他？昨天晚上在老宅住的怎么样啊？我在老宅碰到那个女人。您是说夫人？那这应该是您跟夫人第一次见面了。您对她印象如何？你怎么也这样问？你是谁啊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这声音怎么有些耳熟？这背影怎么也有些熟悉？他竟然有点像李秘书。孩子爸爸是谁？怎么没有跟你一起来？李秘书，你在哪里？我在。孩子要不要留？你再想想吧。孩子？什么孩子？你怎么了？啊，我没事，我在医院呢。是旁边别人家的孩子。哦，你在医院别动，我马上过去。哟，告诉他又能怎样呢？他喜欢的是楚云，不惜为了楚云离婚。我不应该再拿孩子的事来打扰他。谢谢医生。上车。是哪里不舒服吗？我没什么事。没什么事，怎么突然来医院？李秘书，昨晚你去哪里？没去哪里啊，昨天吃完晚饭我就胃不太舒服，今早就来医院。李秘书跟你老公敢做这样子，你老公不担心吗？我老公当然担心啊，他知道我不舒服，都快急死了。说起来，还真没见过李秘书的老公。李秘书，你到底喜欢什么样的男人？我老公，他在我心里就是最帅、最棒、最优秀的男人。这么厉害啊？比我们封总还帅啊！封总当然也是很帅的，但是情人眼里出西施。就你话多，你老公都快急死了，你生病怎么没见他来接呢？我老公正好赶上他出差，他挣钱养家也是很辛苦。Never come my way, better will someday. 我自己来就行，哪知怎么敢劳烦封总。这个孩子的到来是个意外，也是我犯下的错。但毕竟是我的孩子，我怎么能忍心轻易打掉？云逸，听说昨天是封总送你回去，
怎么，你想当小三抢我的男人？楚云，昨天是我身体不舒服，恰巧碰到风总，他体贴员工才送我回去的，而且当时林助理也在场。装模作样！我告诉你，风总心里只有我一个女人，为了对我负责，他不惜跟家里那个黄脸婆离婚。就你也配跟我比？你痴心妄想了！楚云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跟你比，我也祝福你跟风总，但是你不能因此羞辱污蔑我。林冉，你怎么敢用这种态度跟夫人说话？请你搞清楚自己的身份。我可是未来的总裁夫人，而你不过是一个小小的总裁秘书而已，也配站在这里跟我顶嘴？我劝你赶紧收拾东西，自己滚蛋，永远都不要出现在风总的面前，否则我让你在这里待不下去。我不同意，儿媳妇儿我只认冉冉一个人，其他的小贱人休想进我风家的门。我已经跟他约好，周末去离婚，而且我自己的婚姻，我有权利自己做主。况且我承诺过，会对楚云负责。冯总，你和夫人的结婚证找冉冉等了你3年，我也答应他父母要照顾他。结婚证我先帮你们收着，你们再好好考虑考虑。不用考虑，我就算见到他，我也不可能喜欢上他。况且是他自己提出来，周末要跟我离婚的。你口口声声说跟冉冉没有感情才会离婚，那你跟那个女人就有感情了？你爱她吗？啊？我是风总的秘书，我走不走应该由风总说了算。怎么，你还不死心呀？想要勾引风总，让他替你撑腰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今天呀，我是专门趁风总不来公司来找你，你根本就没有机会向他告状。我并不需要向风总告状，公司有公司的人事管理，就算我要走，也该给我个理由。林冉，你只是一个小小的总裁秘书，而楚小姐可是总裁夫人，公司的一切除了风总，当然是由夫人说了算。我劝你呀，乖乖收拾东西自己滚蛋，否则别怪我不留情面。好啊，既然你搞不清楚自己的身份，那我就教你做人。大家听好了，我以总裁夫人的名义宣布，林冉她被开除了。楚云，你没有权利开除我。有没有权利？那你试试看呀。把他给我带走！你要干什么？别过来！别碰我！我对他只是出于承诺，不能食言。况且，承诺并不代表我会跟他结婚啊。妈，你也说了，他已经等了我3年，您如果再阻止我们离婚，那会再耽误到我。什么？冯总，楚小姐去公司了，和林秘书起了冲突。什么？马上回公司。林冉，你看到了吗？我才是风氏集团的女主人。林冉，竟然敢对我动手！楚小姐，你自己脚不长眼睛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林冉，你一个无父无母、无依无靠，在京都没身份、没背景的小秘书，竟然敢这么对我说话！怎么不给我顶嘴了？刚才不是很硬气吗？林冉，你看到了吗？这就是我们身份的差别。风总是我，风夫人的位置也只能是我的。你竟然想勾引风总借机上位，痴人说梦！哼，我告诉你啊，你永远都是下等人，而我是高高在上的风夫人。你怀孕了？她老公不是3年没回国吗？安怀她时间算，正好是她和风总那晚，难道她怀的是风总的孩子？风总，闭嘴！10分钟到不了风市，明天就不用来。
老板的情路也太坎坷了。跟你没有关系。绝对不能让林然怀上封家的孩子，否则我封夫人的位置很可能不保。他竟然敢对我动手，赶紧把他给我拖下去，狠狠教训教训！夫人，她现在是孕妇，万一搞出人命可怎么办？哼，她丈夫都已经好久没有回国，如今竟然怀孕了，也不知道是哪个男人的野种。像这种来路不明的野种，就算是掉了，也是他命格太浅，找错了脉。夫人说的对呀，像这种水性杨花的女人呀，孩子掉了又能怎么样呢？难道那个野男人还能来找我们的麻烦不成？不要许云，我招惹你冲我来，孩子是无辜的，谁说我要碰你的孩子了？我不过是想要好好教训教训你罢了。你要是流产了，那也是你自己摔的。嬷嬷，快来救我和你的孩子！如果让他生下孩子，冯某肯定能查到他就是那晚的女人。如今属于我的一切都会被夺走，我绝对不能让这一切发生。我才是冯氏集团的冯夫人，给我按住他！嬷嬷，你快来救我！不要，夫人，凤总回来了。我把他扶起来。冯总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今天不是要去老宅吗？冯总，林秘书没事，冯总可以放心。发生什么了？说，冯总，我本来不想让大家告诉你的，是这样，林秘书他说了几句不尊重我的话，大家为我打抱，我没有那么小气，我会怪他。夫人就是心肠太好了，这林冉呀，仗着自己是总裁秘书，以下犯上，实在不敬。封总，你可得好好惩治林秘书，为夫人呀出了这口恶气。是啊，封总，你们颠倒黑白，我没有。雷秘书说没有，那就是没有。是真的，封总，您不相信夫人，你难道还不相信我们在座所有人呐？是啊，夫人说的是真的，林秘书确实欺负夫人。哼，那我倒是好奇了，有你们这么多人在，林冉是怎么欺负朕？众口铄金，你们所有人一起颠倒黑白，我就是百口也莫辩。朱颜，从今天开始，带着你的东西滚出凤羽。什么？冯总，不要！带走！冯总，不是这样的，你听我解释，冯总！还有你们，今天所有参加这件事的，全都滚出帝都！还不走，等着吃席呢！他这是为了我吗？你没事吧？你难道……我没事的，我最近一直肠胃不太舒服，休息一下就好了。快坐下。以后发生这种事，第一时间给我打电话。我是说在公司。是。楚云为什么要这么针对林秘书？林阳，你去酒店查一下，看看监控，探一下那晚到底是不是楚云。是。明明才是他的人，我不过就打死你个小员工，他凭什么这么对我？凭什么他这么维护你啊？林冉没成，那就别怪我因不忿而起。喂，帮我办件事，要空。好处呢，自然是上不来。局长，局长，怎么了？我送你去医院。我们马上就到医院了，一定会没事。孩子，
是妈妈对不起你，没有保护好你。如果你走了，爸爸还不知道你来过这个世界，你一定会很伤心吧？林然，你别哭啊，林然，我保证一定会没事的。我说话算话，别哭啊。福若，是你说，我听着。我怀了你的孩子。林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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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了？林然，林然呢？他怎么样了？告诉我。老板，要不还是自己去看看吧。林然，你一定不能有事。方总，你的脚还没有好，我扶你进去休息吧。滚！林阳，去查一下这场车祸到底怎么回事。我踩刹车的时候，发现刹车失灵，一定有人动手。是的。冯总，您之前让我查那晚那个人是不是楚小姐的事有进展。由于您的房间是高度保密，门口没有监控，但附近的走廊有。监控显示，楚小姐那晚确实出现在走廊附近，但是林秘书也出现过，直到第二天的早上才走。什么？根据您的怀疑，如果那晚那个人不是楚小姐，那出现在走廊上的人都有，包括林秘书。去查，务必确定那个女人到底是谁。方总，你放心，为了你的终身幸福，我一定想尽办法查清楚。为了跟你似的，那还就他。怎么办？冯总已经开始怀疑我了。不行，要是让冯总知道林然已经怀了他的孩子，我做的事情就全都暴露了。我一定得想想办法。哼！我姓凤的万幸经过钱的行卷，他孩子从山里保住。哎，跟你一起出车祸受伤那个男的，他一醒来就问你的状态，他是还是他爸爸？是孩子？什么孩子？还是他爸？你来的正好，这孕妇怀孕还不足3周呢，正是保胎的关键时候，竟然出了这种意外，你是怎么当人家的老公的？怀孕？你竟然怀孕了？宝宝怀孕都不知道。如果那晚真的有可能是林然，怀孕3周，按时间算，她怀的孩子很可能是我的。林然，你告诉我，你肚子里的孩子是谁的？他现在还是有家室的人，何楚云也。我和他不过是场意外，还是不告诉他怀孕的事好了。风总，你怎么能这么问呢？这孩子当然是我老公的。那我问你，6月15号晚上你在哪里？奇怪，他怎么会忽然问那晚？6月15号晚上，太久了，我都不记得。监控显示那天晚上你在希诺酒店。难道他察觉什么了？哦，对，那天晚上好像有事回酒店。那林秘书，你又是什么时候离开酒店？你可想好了再说，酒店都是有监控的。其实我是第2天早上才离开酒店。林秘书为什么在酒店待了1整？那晚你在哪里？我是去接我老公的，他那天晚上应酬喝多了，我和他就在酒店的房间里。林秘书跟你老公还真是有情绪的。方总，虽然一直无法确定那晚的人到底是谁，但是有一件事可以肯定，林秘书的老公一直都在国外，这3年根本没回国。那她肚子里的孩子就不是她老公的？是的。林阳，你立刻找人去给我和林冉肚子里的孩子做亲子鉴定。是。亲子鉴定？不行，我不能功亏一篑。只要风墨和那个黄脸婆离婚，我马上就能名正言顺。绝对不能让他发现林冉怀了他的孩子。花呢？
我让你买看望病人的话，不是求婚的话。哎，姐芳芳，这父亲的门店啊，就只剩下玫瑰了，你先凑合用着。你放心啊，林秘书见到一定很喜欢。老板的幸福真是让人操碎心呐。不是冯总啊，你这一路上已经照了3次镜子，打理成5次领带了。换了。风总，这是有什么大事需要怀有生命的我带妆上阵呢？我就这么没人性吗？不是，您怎么突然穿的这么正式过来了？当然是为了林秘书。林秘书是我们公司的员工，又是因为楚小姐受伤了，我们风总当然要正视一下。我出去。给你的。花店只有这种花。哦，谢谢。你是害他吧？先把你老婆营养分喂了。哎，误会，这是我老板，我自己来就行，今天敢麻烦风总啊？不麻烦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老板，奇怪，第一次见到老板之后怀疑员工的。你怎么了？是哪里不舒服吗？没事。林秘书，你都怀孕出事了，也不见你老公来看你，也从来没见过他接你下班，他眼里真的有你？他都没见过我，眼里怎么会有我？他挣钱养活我们娘俩，又去出差了，没法来看我。林秘书，你对你老公还真是死心塌地。难道她是因为爱自己老公，不想婚姻因此破灭，才隐瞒了怀了我孩子的事？冯总，亲子鉴定报告出来了。鉴定？谁在鉴定？当然是我跟你肚子里孩子。什么？什么？没有血缘关系？怎么可能？为什么会没有血缘关系？这不可能啊！你是不是拿错了？王总，我亲自拿的鉴定报告，而且上面写着你和林秘书的名字，不可能错的。吓死我了！不管怎么样，这下应该可以打消他的怀疑。王医生，只要你答应我，给风总和林远的孩子的亲子报告做点手脚，我会给你满意的报酬。到时候等我坐上了总裁夫人的位置，好处自然也少不了，不就等于你有我的把柄吗？林冉，我不仅要让你的孩子没名没分，我还要让你身败名裂，彻底滚出帝都，永远都不可能再跟我抢风夫人的位置。喂，李先生，听说上次林冉勾引你，被风墨发现，风墨把你拉进了黑名单，并把你搞到了破产。我知道你一直想要报复罪魁祸首林冉，现在我给你准备了一份大。真是奇怪，我肚子里的孩子明明就是风总的，到底是谁动的手脚？没想到你真的怀上了风总啊，还真是走运。雨嫣，难道是你在亲子鉴定报告里做了手脚？当然是，明明风总已经认定你，你为什么还要跟我抢？这一切都是你逼我。楚云，你难道还不明白吗？像风总那样的人和我们就不是一个阶层的，我们就好好过好自己普通的生活就好，肖想不属于自己的东西，最后一定会失望的。收起你那假惺惺的嘴脸，我看不让你身败名裂，风总他不会对你死心。你在干什么？这一切
都是你逼我。小美人，还认识我吗？林然，我倒要看看这些视频流出去，你还怎么勾引风总？你是酒店那个猥琐男，你想干什么？林然，都是因为你害得我公司破产，被冯总逐出帝都，我过得好惨啊！但是我不甘心，今天我必须让你付出代价！这你想在哪腰啊？哎呦，还能拍4K 60帧，好手机！住手！冯总，你交代我的事儿我都办了，我可没做什么出格的事儿。所以这是怎么回事？冯总，冯总，楚小姐最近跟这个人秘密联系频繁。去查，我要这个人的全部资料。是。是你自己说，还是等我逼问你？冯总，你在帝都只手遮天，一条活路都不给我留，你就不怕我鱼死网破吗？那你可以试试。好，现在选好了。我说，我劝说楚云联系到我，让这林小姐下手。冯总，我错了，你听我解释。楚小姐，杀人未遂，制造车祸，绑架强奸未遂，你做的所有事情，我都调查的清清楚楚。拿着这些，是警察局认头吧？冯总，不要！冉冉，我们是最好的朋友，我求求你，你帮帮我吧！人总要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带走！哎，冯总，冯总，对不起，我来晚。I love you 듣고 있나요 Only 亲子鉴定报告出来了，你肚子里怀的是我儿子林秘书。你想瞒我到什么时候？好吧，我承认那天晚上的人是我。我说过会对你负责，不会伤害。搬来丰原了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丰原的女人。冯总，我是有老公的。罪过呀，林楠，你婚内出轨还怀上了别人的孩子，要是不离婚，也太对不起那素未谋面的老公了。我也会尽快离婚。同事找我，工作怎么样？走走吧。今天终于可以彻底离婚，真是好奇，我那个素未谋面的老公到底长什么样子？宗总，怎么是你？我约了我老公来办离婚。好巧，我也约了我妻子来民政局办离婚。那咱们一起等。好。等等，妈，这婚不能离。你这声妈叫的挺顺口啊，就这么迫不及待了啊？妈，正式给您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您的新儿媳，我这辈子唯一爱的女人，我非她不娶。今天这婚我是定了，
好一个非他不娶！我白为你们操心了，没想到你们夫妻的感情已经这么好了。冉冉啊，这个呢，就是我一直没有办法给你介绍的，我那不省心的儿子。以后啊，多多关照了啊！原来我的娃娃亲对象就是风总。哎呦，还叫啥风总啊？叫什么老公？老公。好。哎呦，我要做奶奶了！哎呦，今天实在太高兴了，我日子都给你们选好了，咱们回家一定要给冉冉一个完美的婚礼。走，回家。Someday I'll lay my love on you, baby. I don't wanna lose you now.